如果一个人有高智商，又有强迫症，又是虐待狂，他会做出什么事情？他会连屠53人，杀人如杀鸡，还会在警方眼皮子底下逃脱。这是前苏联真实案件，他是血色屠夫，汉尼拔原型人物之一，恐怖片都不敢这么拍。审判1992年，俄罗斯历史上最凶残、最臭名昭著的连环杀手站上了审判席。这个不能被称为人的东西，不但能逐渐自我进化，用愈发残忍的手法杀死53个人，还会把被害人的器官生吃掉。此时此刻，他坐在一个特制的铁笼子里受审。这个笼子不是为了限制他，是为了保护他。因为如果不强行把他隔离开，旁听席上的受害人家属会冲下来，分分钟把他撕碎。当法官念出一个又一个被害人的名字时，现场响起此起彼伏的凄厉惨叫。不堪忍受作案细节的被害人家眷嚎叫着哭晕了过去。男人们冲破警戒线，在铁笼子边撕扯，狂吼：当庭释放，当庭释放，让我们用私刑马上杀了他，杀了他！现场一片混乱，而笼子里的男人饶有兴致地看着这一切。他甚至咧开嘴，无声地怪笑起来，脱下裤子转了一圈。恶魔在法庭上露出笑容，他看到了旁听席上的对手。在长达9年的追逐里，他与警察数次交锋，从未落网。直到遇到他毕生的对手，犯罪行为分析专家维克多。此刻，维克多就坐在靠近笼子的地方，沉默地看着他。他们都想到了初次交手的那一天。第一次交锋，7具尸体，含1名男童，多名女童，死者全部被挖掉眼睛。1983年初，俄罗斯西南部小城罗斯托夫，警察维克多来此协助侦破一系列恶性谋杀案。维克多是一个犯罪实验室的研究人员，少尉军衔，擅长犯罪行为分析。在他来之前，当地已经发现了3具尸体，全部是女性。诡异的是，死者全部被挖掉眼睛。罗斯托夫位于俄罗斯领土的西南部，第1名死者是一位13岁的女孩，她被捅了至少22刀。尸体是在防护林带被发现的，已经严重腐烂，警方没有掌握凶手的任何信息。第2名死者是一个成年女性，尸体在火车站附近，被包得精光，脸朝下，两腿张开。第3具尸体面目全非，凶手用树枝捅进了她的身体，手法残忍至极。随着时间的推移，凶手变得越来越凶残，而警方对此毫无办法。警官维克多·布拉科夫37岁的维克多应召前来，他身材高大，踌躇满志，发誓要亲手逮住这个凶残冷血的凶手。不成想，维克多前脚刚到，凶手就来了个下马威，送上了第4具尸体。被害女性的照片，死者仍然是个小女孩，被挖掉眼睛。凶手为什么执着于挖掉被害人的眼睛？是恋物癖吗？还是某种神秘的仪式？在没有更多线索的情况下，维克多决定从当地的失踪人口开始调查。一个10岁的女孩失踪了，失踪前独自出门去上钢琴课。维克多花了足足4个月的时间继续调查，但一无所获。4个月之后，小女孩被找到了，她死在离音乐学院大约5公里的地方，死状可怖。大雪很好地保存了案发现场，女孩的皮肤被冻成蓝白色，身上被捅成了马蜂窝，胸腔、腹腔里的内脏都被绞碎了。凶手不但挖走了她的眼珠，还把性器官切割走，撕开了她的腹腔，摘走了肠子和子宫。维克多愤怒又挫败。作为技术型警察，他擅长的指纹分析、脚印分析和犯罪现场调查，在这个狡猾的对手面前，居然统统失效了。现场惨烈的像野兽吃人现场，但却没有留下任何证据。这个疯狂的野兽到底是谁？难道真的有超脱于常人认知的完美犯罪存在吗？维克多强迫自己冷静下来，把所有案件综合起来考虑，得出了3条重要推断。第一，凶手应该有车，他不可能徒步带着被害人到偏僻的地方杀人抛尸。第二，凶手看起来应该完全无害，甚至是让妇女儿童觉得亲切的那种人，一旦他藏进人群中，就很难再把他找出来。第三，这个人肯定有某种隐蔽的精神障碍，而且极有可能和性有关。尽管事后的调查证明维克多的推断大部分都正确，但就目前来看，维克多仍然陷入了死局。警方开始全力调查有性侵案前科的人员、精神病人、在附近工作或者生活的有车的人，然而没有找到任何线索。又是4个月过去了，凶手又开始杀人了。第6具尸体甚至不能叫尸体，只剩一个头骨，是一个患有唐氏综合征的女孩。第7具尸体有所不同，是个男孩。尸体是在机场附近的一个树林里发现的。小男孩才8岁，凶手不但挖掉了他的眼睛，还割掉了他的下部器官。此时，维克多忽然发现他犯了一个错误，那就是这个小男孩和那个去上钢琴课的小女孩一样，都乘坐过公共交通工具。这也就意味着，杀人凶手极有可能是利用公共交通工具作案的，并不是之前认定的小轿车。什么样的人才需要频繁乘坐公共交通出行，而且不会引起任何人的怀疑？此时，案件的发展已经超过了警察们现有的认知。警察在讨论案情，当时的苏联警察普遍认为，连环杀手往往倾向于追杀同一类型的被害人，比如有的人专门杀妇女，有的人专门杀儿童。
但这个凶手，他杀成年女性，也杀未成年女性，他杀女孩，现在还开始杀男孩，这是怎么样一个混杂的杀手？到底是什么样的人会对这么多不同类型的人有性暴力倾向？警察怀疑过他是同 X 恋或是恋 TP， 现在却不得不怀疑他可能就是个彻头彻尾的神经病。维克多承认，他遭遇了他警察生涯最大的挑战，他那位躲在暗处的对手的危险性和复杂性，已经超越了同时代警方对犯罪心理的了解。正在此时，案件出现大逆转，凶手被逮捕了，一切都结束了。第二次交锋，累计24具尸体，凶手开始摘除全部器官，并侮辱尸体。维克多在监狱里见到了所谓的凶手，一个有智力障碍的小伙子。可见到小伙的那一刻，维克多就知道抓错人了。凶手能有条理的杀人，并且不留下任何证据，不可能是一个智力障碍。但警察们无所谓，破案的压力太大了，他们急需一个替死鬼。警察们不让小伙睡觉，轮番对他严刑拷打。为了不挨打，年轻人承认了11起谋杀案，比警察们希望他承认的还要多。万事大吉，现在警察只需要找到明确的证据，就能宣布破案了。这个小伙显然是一个完美的嫌疑人，他有精神障碍，他乘坐公共交通工具，更妙的是，他认罪了呀。如果不是他干的，他为什么要认罪呢？有智力障碍的小伙有理，警察们开始让小伙带他们去指认犯罪现场。太搞笑了，他压根不知道犯罪现场在哪里。警察们主动把他带到了案发现场附近，但他只会在那转圈圈。然后警察就暗示他往哪个方向走，青年就乐呵呵地开始指认。更令维克多震惊的是，在这个小伙之前，已经有好几个智力障碍者因为承受不了审讯而自杀了。如果维克多还找不到真正的凶手，那等待这个小伙子的会是同样的结局。可怕的是，又有尸体出现了，而且源源不断。真凶像是在刻意挑衅，他的手段越来越凶残。接下来发现的尸体，要么被人硬生生用牙咬掉胸部，要么被切开腹部，所有内脏都不见了。奇怪的，这些尸体的眼睛却是完好无损的，这意味着凶手开始改变他的杀人手法。一名14岁男孩的尸体被发现，这回警方发现了确凿证据。小男孩一共被捅了70多刀，下部器官被切除。法医在尸体内里发现了男性体液，这意味着凶手开始用自己的器官侮辱尸体了。警方士气大振，能定位凶手的血型了。一通操作猛于虎，他们抓到一个青年犯罪团伙。好家伙，不是抓了一个人，是一群人。荒唐！维克多忍不了了，和上司大吵一架。维克多愤怒大吼，凶手从来不是团伙，他就是一个人，而且是一个有严重精神障碍的人。就在警察忙着抓替死鬼和扯皮的时候，凶手又进化了。从1984年开始，凶手杀人的节奏快到疯狂。第11具尸体的衣服上有喷溅的体液，奇怪的是他体内并没有，这就意味着凶手是在杀了他之后，对着尸体进行了自我愉悦的过程。到这一年的夏末，警方一共发现了24具尸体。这个杀手已经从之前的1年杀5个人，上升到了现在大约每2周就杀1个人。部分被害人的照片，警方破案的压力越来越大，他们抓了更多的人，这些人全部认罪了。但维克多很清楚，全部抓错了。除了疯狂抓人，警察们已经没有别的招了。值得一提的是，从莫斯科实验室来的法医检测出来，凶案现场提取到的2份体液都是 AB 型血。这下好了，这个血型直接排除了所有的嫌疑人，因为他们的血型都对不上。事实证明维克多是对的，但他笑不出来，因为凶手仍然在逃。让我们来捋一捋，迄今为止警方掌握了哪些线索。 AB 血型的体液，犯罪现场的2个脚印，一根灰色的头发，一些衣服碎片。除此之外，再无其他。警察们一败涂地。维克多仍然在坚持，他相信没有完美犯罪，凶手肯定会犯错误，只要他犯错，自己就有信心抓住他。维克多决定从第10具尸体，也就是体内检测出体液的小男孩的案子重点突破，因为这一次的案件有目击者，有人看见这个男孩失踪之前，跟在一个高个子男人身后离开了。这个男人戴着眼镜，双颊凹陷，膝盖僵硬，脚很大。第3次交锋，警察和精神病专家组队，凶手却凭空消失了。可是没人认识这个男人，也没人再看到过他。此时，高层对警方的效率也十分不满，于是派了12名新的警察来查这个案子，加上民兵、线人，组成了一个大约200人的特别工作组。这一次，维克多被任命为了新特别工作组的组长。他马上做了一个重要决定，派遣所有的人手到当地的汽车站和火车站暗访，眼线甚至遍布了最偏远地区的公园。警方在车站排查，维克多告诉组员，他们要找一个年龄在25岁到30岁之间，身材高大、AB 型血的男人。任何符合这些特征的人都必须接受血液测试。维克多做了他当时能做的一切。大量可疑人员被排查，比如1984年9月的这一天，2名调查人员在罗斯托夫汽车站发现了一名可疑男子。这名男子戴眼镜，一直找机会搭讪年轻女子，还在一条小巷里和一个站街女露天交易。
调查人员搜查了他的公文包，搜出一把刀、一罐凡士林、一根绳子和一条脏毛巾，很可疑，对不对？警察也是这么想的。还记得我们前文说的吗？其中的一个案子有目击证人，证人描述的犯罪嫌疑人和眼前这个眼镜男很像。查他，警察一面调查眼镜男的背景，一面给他抽血做化验，结果发现眼镜男背景清白，居然还当过老师。好家伙，真是好家伙！谁能想到呢？背景这么干净的人能干出这种事情。但这就是当时社会的普遍现象。表面光鲜的人干着作奸犯科的事情，女人用身体换取一顿饱饭，社会治安一塌糊涂。眼镜男照片，这时候血液检查的结果也出来了，更加洗清了眼镜男的嫌疑，他是 A 型血，这和凶手的 AB 型对不上号。有血型作证，警察们只能把眼镜男放了。好不容易找着一个符合描述的嫌疑人，结果又抓错了。这一回维克多也觉得走不下去了。地毯式排查，阴差阳错让社会治安变好了，又怎么样？凶手还是没抓到啊。于是他做了另一个大胆的决定，他绕开了保密条例，向莫斯科的精神病专家发出求助。他要和精神病专家组队，他希望精神病专家帮忙分析凶手到底是一个怎么样的人。几乎所有人都拒绝了他，只有一个人回应，而正是这个人对案件的侦破起到了至关重要的作用。著名的精神病学家亚历山大·布哈诺夫斯基，精神病学专家亚历山大·布哈诺夫斯基，亚历山大也是一个奇人。维克多只给了他一小步，分细节，他就突破重重迷雾，直接给杀手做了一份人物档案。至此，凶手的形象终于开始逐渐清晰。亚历山大说，凶手是一个年龄在35岁到55岁之间，身高大约1.8米的男子，有某种性功能障碍。他是个有强迫症的虐待狂，不施虐就没法解脱，他一直被这种冲动驱使着去杀人。那么他是个精神病患者吗？亚历山大很明确地告诉维克多，不是。因为很明显，凶手可以制定一个详细的计划，并且按部就班地执行，他很清醒。画像有了，可以按图索骥去搜寻凶手了吗？不能。很诡异，当警察和精神病专家顺利组队，凶手却忽然凭空消失了。接下来的几个月，一具尸体也没有。直到第2年的秋天，在莫斯科机场附近的一个公园里，忽然出现了一具有类似伤痕的尸体。这是怎么回事？难道凶手搬到莫斯科去了吗？维克多马上前往莫斯科。当他看到尸体，他就知道恶魔又开始行动了。这一次，恶魔扩大了捕猎范围，他将杀更多的人。马上，维克多调查了机场所有航班和人员名单。很遗憾，他什么也没发现。他又被耍了，因为他的老对手其实是搭火车到达莫斯科的。凶手故意选择在机场附近下手，因为他现在已经以玩弄警察为乐。1992年，警官维克多重返案发的公园，这个地方先后发现过2名被害人的尸体。紧接着，凶手又神出鬼没地返回了老根据地罗斯托夫，大杀特杀。尸体出现的速度越来越快，维克多再次找到了亚历山大医生。这一次，他毫无保留，他给医生提供了所有的犯罪现场细节和法医的尸检报告。这么干是严重违规的，但维克多孤注一掷，他已经穷途末路。亚历山大拿到材料就笑了，他早就知道维克多一定会再来找他。浓眉大眼的亚历山大捋了一把自己的大背头，得意地朝维克多眨眨眼，只凭我们2人中的任何一个都抓不住这个狡猾的凶手，但如果我们2个人联手，那就不一定了。这一次，亚历山大投桃报李，给出了足足65页的分析报告。在这份报告中，凶手的年龄范围缩小到了45至55岁之间。警方1984年绘制的嫌犯画像，他很有可能已婚并育有孩子。他有一个痛苦而孤独的童年，他无法从正常的夫妻生活中获得愉悦，只有在看到被害人痛苦挣扎的时候，才有可能体验到愉悦。残忍的谋杀过程其实是凶手在模拟自己无法进行的行为过程，伤口越深，他的快感越强烈。在性格上，凶手显然自恋且自大，他认为自己很有天赋，但事实上并不是很聪明。他按照计划杀人，但他明显缺乏创造性。他之所以挖掉受害人的眼睛，可能是出于身体无能的沮丧，也有可能出于某种迷信。在苏联的传说中，世人相信死者的眼睛是会保留他生前看见的画面的。那他为什么要切掉受害人的器官？这是凶手在表达自己的支配权，弥补自己在日常生活中的缺失。维克多沉吟了一会儿，我们在现场并没有找到这些器官，这说明……亚历山大点点头，要么丢掉了，要么就是被凶手当成了食物。说实话，我觉得后者的可能性更大。这是怎样一个冷血、残忍、变态到极致的恶魔？为了抓住恶魔，维克多必须像恶魔一样思考。告别亚历山大，维克多又找到了一个即将被执行死刑的性谋杀犯对话。他想知道这类人在日常生活中是什么样子的。性谋杀犯告诉维克多，很矛盾。一方面，自己可以毫无心理压力地杀死儿童，但另一方面，如果自己平时在儿童面前抽烟，或者有类似不道德的行为，自己却又会感到有负罪感。维克多获得了一个关键结论，他正在寻找的凶手极有可能过着一种割裂的双重生活。
凶手一方面扮演着平凡无奇的正人君子，另一方面却是个毫无心理压力、手起刀落、杀人不眨眼的恶魔。这也就意味着，凶手可能是我们身边的任何人。即便维克多在街上和凶手擦肩而过，他也发现不了对方。到现在，维克多调查这个案件已经3年多了，除了这份画像和不断增加的被害人，他一无所获。他开始持续梦见被害人，不断增多的被害人让维克多的精神崩溃了。尸体被埋了起来，但一只手从土里伸了出来，指向梦里的维克多：“为什么你还不抓住凶手？为什么？”苍白腐烂的手散发出浓郁的尸臭，突然逼近，狠狠扼住了维克多的咽喉。啊！维克多从噩梦中惊醒，剧烈喘息。到这一年的年底，维克多终于精神崩溃了。他很疲惫，但却无法入睡。他住进了精神病院，在里面待了1个月，仍然无法工作，只得开始无限期休假。4年的追逐，一无所获。聪明骄傲的维克多也被推到了深渊边缘。他能看见的只剩一片黑暗，深渊里的恶魔仿佛也在无声地凝视着他。设身处地地想，如果你是维克多，会不会就这样放弃算了？维克多就快要放弃了。4年了，整整4年，他做了所能做的一切，无处不在的监控，所有可疑人员的排查，精神医生的精准画像，甚至谋杀犯的共情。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维克多确信，做到这个程度已经是掘地3尺，杀人凶手凭什么藏得毫无踪迹？难道凶手不是活人，真的是来自地狱的魔鬼吗？放弃算了，维克多想，这不是自己能解决的问题了。特别行动组也解散了，这个世界上已经没有人能阻止凶手。破局，发现关键证据。沮丧的维克多甚至开始酗酒，他日复一日地喝，长时间地躺在椅子上一动不动，冰桶里随时放着酒，但他阻止不了自己的脑子一直回想案子的全部细节。他愤怒、沮丧且极度疲惫，他伸出手去够桌上的酒，却不小心把冰桶挥到了地上。砰！冰桶坠地的巨大声响让维克多浑身一震。刹那间，维克多突然意识到了一个问题：所有调查和推断都基于一个前提，那就是警方之前掌握的证据都不会出错。但是如果他们自认为毫无错漏的关键证据实际上是错的呢？想到这里，维克多迅速起身返回罗斯托夫。他需要切实的证据来证明自己的怀疑。就在维克多紧锣密鼓验证猜想的同时，凶手再次完成了凶残的进化。时间已经来到1988年，一位铁路工人在铁轨附近发现了一具赤裸的女尸。受害人双手被绑在身后，鼻尖不见了，头骨凹陷。他是活生生被咬掉鼻尖和砸他头骨的。1个月后，在离火车站不远的树林里又发现了一具9岁男孩的尸体，鼻孔里都是土，头骨被打穿了一个窟窿。恶魔的行动越来越快，也越来越凶残。以前他只是侮辱尸体，现在他开始享受活人的乐趣。终于，维克多从卫生部找到了他要的证据。研究人员告诉他，现实中确实有人存在分泌物中的血型和血液血型不匹配的情况。这也就意味着，警方之前根据血型排除了的嫌疑犯都有可能是真正的凶手。想要找到真凶，警方应该采集嫌疑人的体液样本，而不是血液。之前4年做的所有工作，全部都要推倒重来。决战时刻到来了，到底是凶手杀人更快，还是维克多更快？凶手没有停止，并且再次进化了。他开始直接咬掉受害人的舌头。可以确定的是，他把这些舌头吞了下去。经过这么多年的斗智斗勇，我们的老朋友维克多此时已经非常了解他的对手。他已经受够了追在后面被耍得团团转了，要想抓住凶手，他必须比凶手先到达犯罪现场。为了实施维克多的计划，高层派出了360个警察配合他。维克多知道这是自己最后的机会，他让穿着制服的警察高调地在各个大大小小的车站巡逻问话。这只是计划的第一步。维克多真正的目的在下一步，核心战力假扮成普通人，提前埋伏在凶手可能会选择的作案地点。就这样，维克多布置好了他的圈套，只等凶手来钻。维克多的300人行动开始于1990年10月，但就在他紧锣密鼓布局的过程中，凶手又见缝插针地杀死了2个男孩。第2个男孩是在第1个男孩的尸体被发现的当天，在警察眼皮子底下被凶手带走并杀害的。维克多狠狠咬牙，我的老对手不会再有下一次。命运的齿轮转动到了1990年11月6日。这一天，一个负责巡逻乡村火车站的警察看到有一个男人从车站旁的树丛里钻了出来。男人走到一个水泵旁边，打水洗手洗脸。警察注意到，这个人的外套上满是草屑和土，脸颊上还有红色的斑点，手指看起来也受了伤。种种迹象表明此人非常可疑。警察上前喊道：“请出示证件。”男人特别淡定地抬眼，瞅了警察一眼，就掏出了证件，十分配合。男人甚至和警察开起了玩笑：“怎么，你们在抓什么大人物吗？有没有什么我能帮忙的？”男人的态度落落大方，表情十分淡定。没什么经验的年轻警察就让他走了，甚至没有检查他随身携带的尼龙运动包。
但警察严格按照维克多的要求，在当天的例行报告中记录了他看到的一切。1周后，丛林里发现了一具女尸，尸体的左胸被变态的凶手咬掉了。警方总负责人召集了负责这个地区巡视的警员，听取了之前1周所有的报告。维克多翻阅所有的报告，蓦然发现其中有一个名字呼之欲出。这个名字，所有参与过这一系列案件侦破的高层官员都非常熟悉。他就是6年前那个因为形迹可疑而被带回警察局问话的眼镜男，而且他被释放，正是因为他的血型与体液样本不匹配。维克多瞳孔骤缩，此刻他意识到，这个叫安德烈·齐卡提罗的男人就是凶手。他对此已经毫不怀疑。最后的交锋，警察只有10天时间。清白身份遮掩下的双重生活，50岁左右的年纪，高大的身材，某种形式的精神障碍，目击者看见的戴眼镜的男子，此刻都聚合成了这份薄薄的目击报告中的那个名字——安德烈·齐卡提罗。维克多的直觉是对的。事实上，就在安德烈淡定应付乡村火车站警察的那天，他手里拿着的尼龙运动包里，正放着他刚刚从那个姑娘胸脯上咬下来的身体组织，还冒着热气。维克多没有马上申请逮捕安德烈，而是一面让人24小时盯着安德烈，一面调查了他的所有背景。安德烈曾经是地员，因为品行不端被开除了地籍。他今年54岁，已婚，有2个孩子。他大学毕业，当过老师，后来去了一家机械公司，当了一名原料采购员，需要频繁出差。他的出差记录与所有案发时间都吻合，包括莫斯科的那一起。还记不记得我们之前说过，警察和精神病专家组队之后，凶手突然消失了？那是因为当时安德烈和雇主因为经济纠纷在打官司，被关了3个月。在这3个月中，没有任何命案发生，一切真相大白，安德烈就是凶手，万事俱备，只差逮捕。11月底这一天，安德烈像往常一样出门，他注意到路边有几个可爱男童，就施施然走了过去。正在此时，附近埋伏的几个便衣一下子全部冲上去，瞬间把他团团围住。咔嚓一声，安德烈被扣上了手铐。安德烈被捕当天拍摄的照片，不过问题来了，目前为止，警方掌握的全是间接证据。就算拘捕了安德烈，如果找不到实质性的证据，那么等合法拘禁时限过去后，只能放他走。警方只有10天的时间。他们从安德烈家里搜出34把刀，但没法证明安德烈用这些刀杀了人。安德烈家中搜出来的刀，医生马上对安德烈的体液进行了鉴定，发现安德烈是 A 型血，但诡异的是，他的体液里含有 AB2种抗原，他就是那个血型和体液型号不匹配的极少数特例。体液类型契合，但仍然无法证明安德烈就是凶手。事实上，安德烈老奸巨猾，已经准备好了见招拆招。警察轮番上阵，从安德烈嘴里掏不出一句实话，便使出第一招线人诱供，安排一个经验丰富的线人和安德烈住一间囚室，让线人引诱安德烈招供。但安德烈只是微笑着看着线人表演。警方又使了一招，以嫌疑人有精神问题，我们可以不起诉为诱饵，引诱安德烈招供。这次安德烈沉默了一会儿，说：“我需要几天时间冷静下来想想。”警方大喜过望，以为他这次一定会招供了，结果他们又被耍了。宝贵的几天时间过去，安德烈还是声称自己没有犯罪。安德烈被捕后的照片，在每一个案发的关键时期，他都说自己当时是和妻子一块待在家里。显然，他的目的是硬生生拖掉这10天。第9天了，警方从他嘴里啥都没撬出来。警察气急败坏，开始用暴力手段加精神侮辱，试图突破安德烈的心理防线。安德烈呢，要么挂着他那飘渺的微笑，淡定地盯着警察看，要么就冷漠地撇着嘴，一言不发。隔着一层玻璃，维克多站在审讯室外面，心急如焚。再这样下去，他们绝对撬不开安德烈的嘴。维克多可太了解安德烈了，警方越是粗暴和进攻，安德烈越是会全力以赴进行防御，绝对不可能敞开心扉。于是他转身找来了精神病专家亚历山大。在合法拘禁期的最后一天，亚历山大走进了问讯室。从清晨到深夜，亚历山大和安德烈一起待了整整1天。在10天期限行将过去的时候，终于安德烈招供了。亚历山大只用一句话就彻底打开了安德烈的心扉。他说：“我不是你的敌人，也不是你的保护者。警察也许想定你的罪，但是在医学语言中没有所谓的有罪或者错误的概念。我确实是来判定你的，但是以医生的身份。”在安德烈54年的生命中，终于有一个人愿意坐下来，平等、平静地听他诉说他内心那些疯狂黑暗的过往。终于有人关注他做过的事情，在意他内心的想法。这一次，安德烈完完全全的、毫无保留地把自己的内心敞开了。接下来，我们将听到俄罗斯历史上最悲惨的连环杀手的童年往事，以及他最骇人听闻的杀人独白。听完这些，你会发现，安德烈走到今天这一步，可能是历史的必然。往事：1936年10月16日，一个小男孩在乌克兰的一个小乡村出生了。这是一个注定悲惨的男孩。上个世纪30年代，斯大林的农业集体化政策引起了广泛的饥荒，
大约有600万人被活活饿死。乌克兰本是苏联的面包篮，但当地产出的所有粮食都被运到各地集体分配。当地人饿呀，他们能怎么办？同类相食，绝望的人会吃掉饿死的同伴来活命。斯大林与饥荒中的乌克兰儿童，在安德烈还小的时候，他的母亲不让他去外面玩，母亲恐吓说，安德烈的哥哥就是邻居们抓走，煮成了肉汤吃掉了。紧接着，第2次世界大战来了，乌克兰又成了炮火和空袭的目标。在安德烈的童年时期，饥饿的人要么死于同类相食，要么死于战争炮火。这种情况下，安德烈的父亲还被征召入伍去打德国兵，安德烈的母亲则要独自抚养孩子长大。不要指望挣扎在贫困与死亡之间的人能有多少残存的母爱，安德烈的母亲对他非打即骂，因为他总是尿床。战争带给这个家庭的除了饥饿，还有屈辱。安德烈自己说，在德国入侵乌克兰的过程中，自己的母亲被一群德国士兵轮流侮辱了。幼年的安德烈目睹了整个过程。战争结束之后，父亲回家了，你以为安德烈家的情况会变好吗？并没有。在父亲被俘虏期间，安德烈的母亲给他生下了同母异父的妹妹，全家4口人等着喂饱，而父亲居然因为活着回来而遭到了所有人的排挤。原来在当时的苏联社会，被俘虏的士兵如果死掉了，那你就是烈士，而如果你活着回来了，那你就是叛徒。就这样，父亲的平安归来成为了全家人的污点。安德烈在学校被排挤了，全校男生都来欺凌他。此时的安德烈在内心疯狂幻想自己能抓住那些欺凌他的人并施以酷刑，这是他当时唯一的乐趣。而这些残忍的幻想日后成了他杀人模式的一部分。学生时代的安德烈的第2个巨大痛苦在青春期到来，他发现他不能像其他男孩一样正常雄起。更惨的还在后头，在军队服军役期间，他谈了一个女朋友，结果他俩却根本无法进行正常的男女生活。2人分手了，结果前女友到处散布他不行的消息，这导致安德烈再一次遭遇羞辱。暴怒的安德烈不敢实质性对他怎么样，只能幻想着抓住他，把他撕成碎片。大学毕业之后，安德烈成了一名教师，在妹妹的安排下，他和妹妹的一个朋友结了婚，他依然无法进行正常的夫妻生活。但很神奇，经过夫妻共同努力，他居然通过用手把体液塞进去的方式让妻子怀孕了。就这样，他们拥有了2个孩子。安德烈和妻儿的合照。那么，安德烈的家庭生活幸福吗？不，很不幸。安德烈的妻子和他的母亲一样挑剔，他持续不断地打击他，否定他。37岁那年，安德烈在一所中学当老师，他开始猥亵女学生，这让他感受到了支配感带来的满足。但是所有被猥亵的人都选择了沉默，因为在当时的社会，承认被猥亵是一件很丢脸的事情。至此，安德烈内心的恶魔在受害人的默许下开始日益壮大，并渐渐露出带着血光的爪牙。到安德烈42岁的那一年，他终于开始为毕生的屈辱与复仇的幻想寻找发泄对象。那一年的圣诞节前夕，安德烈在街上遇到了一个落单的9岁女孩，安德烈突然产生了强烈的冲动。安德烈的第一个被害人，于是他用糖果把小女孩引诱到了自己悄悄购买的一栋破旧的小屋里，推倒了小女孩。但是安德烈发现自己仍然无法正常雄起。就在小女孩拼命抗拒挣扎的过程中，过往的屈辱和当下的无能让安德烈彻底暴怒了。幼年时代目睹母亲被凌辱的屈辱，童年被同龄人孤立的痛苦，青春期被所有人嘲笑的无能，长大后女性们对他的嘲讽和排斥，此刻在他眼前汇聚成一整团模糊不清的画面。刺耳的尖叫与嘲笑铺天盖地，他们都在嘲笑他的无能与软弱。于是他抽出随身携带的刀，对着小女孩的腹部连续捅了3刀。温热的鲜血溅上了他的脸颊，失血的小女孩开始抽搐，声音沙哑地喊着妈妈。就在此刻，安德烈突如其来地获得了满足，这是他从未体验过的快乐，他复仇了。随后，冷静下来的安德烈把小女孩扔进了屋外的河里，为了不被人发现，还把她的书包远远抛到了河对面。女孩的尸体在3天后才被发现，死因是溺水和失血。也就是说，在安德烈把小女孩丢进河里的时候，可怜的小孩还活着。安德烈对亚历山大承认，他用刀疯狂捅穿受害人，就是在模仿他自己无法进行的行为，只不过是用刀代替了。这场彻彻底底的屠杀，并没有把安德烈送进监狱。事实上，当时有人看到了他和小女孩走在一起，警察也在他小屋的门口发现了血迹。但是安德烈的妻子为他作证说，案发时他俩在一起。一个倒霉鬼流浪汉在严刑拷打下承认了谋杀并被处死，而安德烈内心的恶魔彻底释放出来，他开始持续寻找猎物。安德烈承认，在杀害小女孩的过程中，他获得了无与伦比的快感。他后来进行的所有谋杀，都是为了能重现当日的愉悦。他得意洋洋地对亚历山大夸耀，我很容易就能找到猎物，引诱这些脆弱的陌生人并杀死他们，对我来说毫无难度。他说，我甚至不必去刻意去找，他们总是在那里。小孩子就用糖果，成年女性就用金钱，年轻人就用不存在的工作机会。
在当时的苏联，底层的人极度贫困，离开家乡去讨生活的年轻人太多太多了，失踪了就是失踪了，他们的家人也不知道该从哪里开始找。就这样，从上世纪70年代末到90年代初，安德烈在10几年的时间里，足足杀害了53个人。事实上，他自己承认的谋杀案要更多，只不过有些没法找到尸体，已经无法证实。安德烈与被害人照片，亚历山大问他为什么要挖掉受害人的眼睛，安德烈承认是因为怕自己的样子留在死者眼睛里。后来杀得多了也没有遭到报应，就不再信这个迷信。为什么割掉男孩们的器官？我会幻想这些小男孩是我的俘虏，而我是折磨和拷问他们的英雄。割掉的器官是我击落的战机。哭泣、流血、痛苦，这一切让我放松和快乐。我喜欢他们血的味道，还会用牙撕咬他们的嘴，这让我像一个动物一样满足。为什么后来咬掉被害人的舌头？安德烈紧紧盯着亚历山大的眼睛，笑了起来，咬掉舌头，嚼碎了吞下去，是整个过程中最美妙的瞬间。医生，说实话，难道你不想尝尝吗？即便对人类的变态心理很有研究，亚历山大还是被安德烈恶心到了。此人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变态和恶魔，更恶心的还在后面。结局，当警方要求安德烈复现犯罪现场时，亚历山大发现安德烈甚至带着一种谄媚的、执拗的骄傲，他在炫耀他的杀人技巧。在现存的影音资料中，安德烈戴着手铐去指认犯罪现场，他满不在乎地站在一个警方没有发现的埋尸体的坑边，指着坑里的一只沾满泥污的被害人的鞋子，他脸上没有任何悔恨的迹象，只有对一切不以为意的漠然。安德烈指认凶案现场，这个野兽一样的杀人恶魔，真的是因为精神病才会这么疯狂吗？精神病专家和神经学专家给他做了评估，发现尽管安德烈出生的时候就有脑损伤，这导致了他的遗尿和无能，但在他行凶的过程中，神智是清醒的。他知道自己在做什么，也可以完全控制自己的行为。1992年4月14日，安德烈正式受审。安德烈在笼子中受审，迟到了这么多年，正义要给所有的被害人一个交代。安德烈仍然在表演，他直接拉下裤子对着法官，还转着圈对准老朋友维克多，露出笑容。最终，法官裁定安德烈的53件谋杀案中有52件成立，判处他52次死刑。法官说，死刑是唯一我可以判处的刑罚。1994年1月4日，时任俄罗斯总统的叶利钦拒绝了安德烈的减刑上诉。同年2月14日，也就是情人节的这一天，安德烈被带到一间特殊的隔音室，行刑者从安德烈的右耳后方开了一枪，结束了这名罪恶滔天的恶魔的生命。在生命的最后，安德烈忏悔了吗？我们已经不得而知。安德烈在行刑前与记者交谈，让我们用安德烈本人的一段话来结束这个血腥而悲伤的故事吧。在生命的最后几个月，接受采访的安德烈说，应该把我的大脑拆开来，切成一片一片来检查我为什么会成为这样，也许就可以防止再出现像我这样的人。